文千万字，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一首古早歌歌名叫做《再三五改》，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就是改五改改，搁爱改第二条。读作改，这是读文音，改就有消除，也搁有消透的意思。像咱讲改忧愁，另外加忧愁消透掉，咱讲这个改嘛有分析，讲我清楚，互人明白意思。像咱讲解说，也搁有解释了解。若是误解，就是误会。这个背音读做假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改新闻，就是改文，甲心肝头这个忧闷拢消透掉。第二个词读做气象改运，就是消透因为着伤。气血未顺的情形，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阿明骑车倒车累残，小可去测着伤，食药啊气伤改运，也毋过心爱学倒摆弄歹去，需要小可改心温，才袂安尼心肝就唔甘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读作改，这是文音；另外背音读作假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